嗯，也是，他把裤也都是。这把腿。他都是裤。裤也夹过来的。哦。拿了的。罩杯。哎，花的的。哦。花的就是耳朵了。洞楼儿人他也不花的草。对，是花的，主要是细楼儿的。花的啊。包扎是洞楼。洞楼儿人他草是多了个儿的。哦。那你咋从花的就夹这儿了？ 这花这就夹这儿了，这花不是夹这儿了，这半路地半这儿了。哦，半这儿来的。那花这那边多平了，这面这有山有沟。不是不下足了，小时候也是山沟沟。这面就是山，又是沟的。啊，没有那边平坦的好呀。那边好。那边平坦。要你不饿了，他那边也是半路在面了。哎，那你这有点想法。看看这外头。有点想法。这太阳打在那山上就感觉看。啊，有点想法。那这个。这半这多少年了？两块三十来年。 啊，这年纪时候就来了，40来岁才来的。哦，这是随那个老汉来的。跟闺女来的。哦，跟闺女来的。哦，闺女家里是第四了，就告诉你。腿咋走的？搁六百千多岁。走不了了，这还。你还咋走？你还在里头拉你？小了你。当不了，当不了。咋是刚过拉过的？这是拉过了吗？拉你来，这里走。 嗯，啊，开玩笑了，啊，估计也会插两句，年轻时候插也挺，看，你别找他了，找他我也上大街。